各位老板好，涂老师您好。你好。大家好，我叫常心怡，今年27岁，来自河南郑州。2011年曾在海军司令部服役，2013年考入白求恩义务士官学校，2015年参加反法西斯国庆大阅兵，现在是一名退役军人。刚才你也说你获得了很多荣誉啊，你当兵2年是吧？当兵4年。家里兄弟姐妹几个呀？5个，我是老大。幸福吗？应该挺幸福的，要不然不可能笑成这样啊。那这个家庭经济情况怎么样？还好吧，就是用我爸爸的话说，只能算是脱贫了。你之前的工作是什么呀？只有一份工作，是在湛江422医院做药师。对，那是在部队的时候，然后军校之后去实习，是在湛江422医院。那你今天来面试的是影视类的短视频类演员。对，其实这是从小的一个梦想，我觉得演艺行业是一直我所向往的。小时候我爸对我可能那个掌控欲比较强，然后他不会说你想做什么就去做什么，他会说哎，你做这个不好，你做那个不好。我爸曾经带我去那个横店，然后开着车带我转了一圈，我爸就问我说你看他们都过得幸福吗？我挺开心的呀。我爸说那你觉得他们能天天去饭店吃饭，他们能想买什么东西就买吗？他们一天挣10块钱。我爸说你也想想他们一样吗？我听出这味儿来了，就是你爸肯定是想买什么就能买什么。涂老师你带偏了，我主要讲的不是这个。那你想讲什么？我想讲的是，就是我父亲他会把他的意志强加在我身上，是啊，可能因为我以前年龄小。那你父亲想让你干什么？我爸本来去让我学过会计，我也学过一段时间的会计，然后结果我到了之后学了1年吧，除了点钱啥都不会，就是那个学校会发那种纸钞卷，它那种手感不一样啊。然后我爸就说哎，你数那个没感觉，回头我给你取了真的让你数。然后我就那你还是在说你爸有钱？不是，对不对？不是我哎，不是我不是，我真不是这个意思。我给你打个比方吧，就跟我爸管我，就是晚上天黑不能出门，只要天黑了必须在家看到我。但是我大弟大妹我爸就不管。对呀，你还当过兵，他还担心你的安全吗？不是亲生的。可能我爸就觉得我长得比我弟我妹显年轻。没看出来啊。我感觉你跟你的实际年龄相符啊。就是我弟我妹18、19，但是他们长得贼显老，你知道吗？我虽然是27岁，但是我出去跟人家说啊，我今年20。好，理直气壮的。最后你想干什么？最后我就是想做演员嘛，就是，不想听爸妈的话了。对，对不对？因为我已经憋了10几年了，自己的命运自己做主。对，就是这种感觉。但是你没干过，我们为什么把这样的岗位给你呢？我干过，我干了，去年干了将近1个月。那个时候就是我每天出去，可能早上很早就出去了，然后晚上有时候人家会拍戏，一拍拍一天，然后晚上我回家，那个我爷爷奶奶还看不到我，他们就会觉得我干什么不正经的事儿，就是晚上还不回家。然后你爸又支持你，所以这次你要面试的岗位应该不在河南。对，一定要在河南之外。对，脱离你父亲的掌控之外。哎，我爸就是我来北京。咱能不说爸了吗？不是，他咱今天感觉是爸在面试，你知道吗？不是，他对我的那个影响太深了，你知道吗？那我们怎么样才能逃离他的魔爪？我现在就在努力的脱离。来，你现在赶紧跟他说一下，你声明一下，你表达出刚才你所有的痛苦。爸，以后你别给我转钱了啊，转我也不要，以后我要靠自己。还在说爸有钱？我不是。还是在说爸有钱？你看。我不是。继续，你先说完。哎呦，气死我了！就是以后我每花一分钱都是我靠自己挣的。就我不想在你的掌控之下，我不想说，我不想你每次发脾气的时候都会说，哎，你会干啥呀？你脑子又不聪明，出去会被骗。我觉得我长这么大了，不至于说到哪儿都被骗吧。哎，他每次给你打多少钱？那能不说吗？说说嘛。我一给我爸打电话，然后他就会让会计给我转钱。让会计给他转钱啊？你们家还有会计？你们不要发出这种没有见过世面的声音。你们家有矿啊？对不对？虽然我们心里醋意满满，我们还是要见过世面的，站得稳定啊。嗯，有时候几万吧，少时候几千。你一般多久打一次电话？
有时候我在家的时候，我肯定不想他，我就直接就是切点水果给我爸送过去。啊，然后我爸说：“咦，你看你又多懂事儿，想要钱了？”想要钱了啊！想要钱了啊！就打电话，想要钱请按一，想买车请按二啊！就啊，行，你想他的频率应该挺高的。你拿5000块钱一个月啊？原来是吧？哦，对。然后最近做演员是大概一天多少钱？就500、600、700、800、1000。你开车去吗？啊，对。你开啥车啊？就普通的车。啥车 ？A8。A8就差不多80到120啊，哎，贵的也有200多的。没有没有，新出的款没有那么贵的。这我就很奇怪，我就想理解一下你的心情，就是你开100万的车去挣1天500块钱的工资，这是什么感觉？就是。我爸跟我说，你要让自己活得开心。如果你去工作，你觉得你不开心，他是近期才能理解我的，他以前是完全反对的。那你今天跟他说从此要独立，是不是要把车退还给他？那，退。大点声。就是上个月我爸给我打钱，能不能发毒誓说，爸，我再也不想你的钱了，你也别跟我打钱了，车还回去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只尽到我做女儿的义务。那对着那个说，不行，咱就蔫儿；行，咱就来。不是我就想说，那行不行？你就一句话，行不行？那现在别蔫儿啊，别蔫儿啊。就是车我也不要了，那个房子我得住，你不能收回去。那个反正钱嘛，以后你也别给我转了。嗯，就这。我以后肯定还会孝顺你的。我不是想你的钱，我就是想你的人。涂老师，他好可爱呀，特别喜欢他。真的。涂老师，我觉得他最好的工作是可以做投资，你们帮助我们来投投我们的企业。你们都太有钱了，我投不起。不，我们钱还是不够的。我觉得你投。我不。我这么负责任的对你说，你开这样的车，享受这样的生活，没有什么没有道理，那是爸爸对你的爱。但是如果你今天真的想要独立、自主。不能一手要着他的享受，一手说我要独立，那你就真的得从零开始。真的啊，做短视频演员，从今天开始，除了这个岗位之外，别的考虑吗？就是表演，还有后期传媒这一块。要求薪资多少？现在按照短视频演员的薪资，基本上一个月差不多10000加。有意向企业没有？是奔着老杜来的吗？对，杜子健老师，见解传媒。那我应该收购我吗？是收购我吗？我听过您的课，我在网上买过您的课，是关于那个公司的股份什么我看过，我忘了。果然收购你的，你看一来研究股份。像信义这样的，家庭条件较好的求职者呢，会面临两种情况。第一种呢，由于家庭条件不错，受到的社会教育，那个学校教育也比很多人好很多，个人素养也会很高，这可能是一个优点。但同时呢，由于到职场里面来，对金钱的渴望并不是那么迫切或者强烈，很容易造成对工作上的那种付出。演员这个路径其实是很多时候钱可能也买不来的，有很多机缘机遇。但除了演员之外，今天的场上可能就没有适合你的岗位。所以综上所述，我觉得如果有这样一个家庭条件，又有这样的一个求职的结果，其实可能会背离我心中所理解的那个职场。其实物质是基本的，对吧？当你的物质的满足以后，你才会就是精神层面的。那我觉得反倒是他如果是做创作者或者做演员的话，他有这样的一个基本的条件，反倒是能够更利于他的工作上的好好的发挥。就是并不是大家觉得所有的所谓的什么二代，他们都不会想去努力的工作。我真的是干过1天200块钱的活，然后有时候我就比如说，你那1天200块钱的活干了多久？就干了1个多月，有时候1天才150。你干了一年再说吧。你知道家里还有个温暖的锅呀。你要真的在地下室，你揣着200块钱，你买了这个就没那个，买了那个就没这个，你还要睡在简陋的地下室的时候，那才叫真正的200块钱的生活。由俭入奢易，由奢退俭难呐。但是还是那一点，说不重要，关键是做。第一轮选择徐鹤伦。还有7盏灯。谢谢各位老师给我机会。来，接下来我们进入天生我也。我觉得既然你是来面试这个影视的短视频演员，就演一个角色呗，出个题目给你。好。
你接到了父亲离世的噩耗，那个非常爱你、天天叮嘱你、保护你的父亲，他将不久于人世。这个时候，你来到了他的病榻前。表演结束了吗？来，给张纸给姑娘。有一点天分。如果说这是舞台表演的话，你的动作太单调了，观众看不，就是他可以，就是你这个动作持续三四秒就足够了。那么如果老这样的话，会很尴尬，没有导演思维，就你只是一个演员。曹鑫，你这说的非常外行。我跟你说，他刚才那个情绪那么高的情绪，让他立刻进去，突然进去。这第一的话，他自己有表演天赋；第二的话，刚才他情绪是完全入戏，你知道吗？80%的演员的话，可能一辈子都不知道真正入戏。他刚才入戏，我可以说他表演天赋肯定是比你高。乔西，我觉得我来说这个话特别有，就是因为我自己经历过这件事情。2018年，我自己的妈妈就12个小时脑溢血突然离世，就这应该是我人生当中最大的一次打击。刚才她就是那一瞬间，我觉得就是那个样子的，所以我觉得潮汐你是不接人性的。我告诉大家，舞台源于生活而高于生活。如果说我们把生活中的场景，比如说这个东西发生在比如说一个普通的家庭，你那样做是可以的，但在舞台上你要有递进，要故事的推进。所以说这一块，我不是说我在街头上能看到的一幕我还要在舞台上再重新看一遍，那个对我没有意义。其实我觉得潮汐说的是没有错的，他的反应固然真实，但是你要知道每个人对于一个剧情的解读都会有不同的想法。表演其实是一种对话，是就是我表达出来的东西你要能感受得到，而不是我只表演我自己爽了就 OK 了。所以才要学习。对，是的。对，我缺乏专业的学习，这是我所欠缺的。来，我们进入职场情商课堂。在职场中，95后和00后的年轻人因为经常加班而辞职，是不是太不会吃苦了？我觉得我们90后和95后并不是说因为加班觉得吃苦，或者是因为加班了占用自己的时间他就会辞职，可能他觉得这个工作岗位对于自己来说他没有一个更好的预期。可能别人会说我们好高骛远，但是真的就是我们自己心里想的，不是说你不是我自己，所以你不知道我到底是怎么想的。这不是要不要去辞职的问题，而是你加班值不值。可能对于70后、80后，他如果不加班，他可能就没有工作了。但是对于90后、95后、00后，他的选择很多，所以在这里，他的那个职业的价值观已经不是受苦、升职、加薪，而是有更大的自由度、更有兴趣。在这里，加班不是必选项，必选项是我热不热爱，我觉得值不值。那个你喜欢的演员说两个，你喜欢的网络达人说两个。先说网络达人吧，张子健老师首当其冲，第一个就是我喜欢的网络达人。我看过谁呀、张杜子健老师。sorry， 嘴瓢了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杜子健老师。就是我想说的是，我真的很喜欢您，我看过您所有的视频，就是有时候可能很短，但是你就像别人说一个男生喜欢你或者不喜欢你，你是去是留，然后包括你说的很多见解，我觉得都挺对的。就是所以他叫见解传媒吗？好，那两个演员，我特别喜欢辛芷蕾，我是看那个辛芷蕾的一个专访，所以我很喜欢他。就是从小家庭条件不好，但是他为什么能走到现在这一步，是因为他是一个很有欲望的人。就他有点在鸡汤的那个世界里，而不是在演技的那个世界。我理解了，其实你喜欢他们是喜欢这个人，但如果一个演员最骄傲的是你喜欢我的角色，他喜欢他们的生活态度，所以他身上没有公主范，就因为这些演员身上也没有那个东西，
都是独立的、自我的。心仪，你见过那个卖牢笼里的那个小仓鼠吗？有见过吗？就是卖那个小动物。哦、你看那个小动物是不是24小时都在跑啊？对。就是我特别害怕你成为一个特别努力的人，在生活当中我看到很多生活特别用力、特别努力的人，但是没有方法，再怎么跑都会到原点。而这个方法，如果对于你来说，就叫做你的专业。陈文，你完全说反了。他根本就没有在努力，他只是觉得我有一个爱好，我想去尝试。如果他真努力的话，这么多演艺班随便哪个都可以报。你真的想学的话，大把大把的机会，你根本就没有努力。老师，你这个说错了、我是想用自己挣的钱去报演艺，因为我爸妈不支持。你难道没有几十块去买一本演员的书吗？其实今天无论是你对于你父亲所说的你的誓言，还是你今天在舞台上的表现，让我们感受到的就是你想挣脱束缚。你生活当中没有尝过苦，你想去尝一尝，那是什么滋味？如果你要真的得到你父母的爱，是让他尊重你，让他尊重的方式就是完全脱离他对你的庇佑。不管你成功或不成功，只要你过上了真正完全脱离他的生活，他就会以一个男人的视角来尊重你，而不是以一个父亲的视角，就看你自己能不能做到，好吧？好。第二轮选择徐国林。还有一盏灯，直接进入谈钱不伤感情。我觉得做短视频可能是暂时时代这一两年的机会，也是你个人这一两年的兴趣。我希望你到我公司以后，除了做短视频这个自己的意愿，你的 IP 的打造的这个兴趣和理想实现和不实现之外，学一些公司的运营和管理，将来对你爸爸那一块也有的作用。在我这里除了短视频再学一点管理知识，好不好？谢老师。薪酬多少？10000，上海。来，有问题要问吗？没有问题。好，考虑10秒做出你最后的选择。见解传媒或者是谢谢再见，你的选择是见解传媒。去吧。